它上的就是一些东西的氧化，把钙变得废旧好了，小细装。好，第一个是镁钙，这个镁钙的那个结果很重要，就是会产生白色的强光，白色的强光。然后呢，它叫做氧化镁，溶于水叫做氢氧化镁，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碱性，氢氧化叉叉就是碱性，所以变成氢氧化镁。 啊，这里之前学的时候只有写中文，你现在在复习了，你了解化学式了，所以这里有化学式写给你看。所以第一个镁钙燃烧 keyword 的重点有白色强光，我们做过实验，氧化镁溶于水氢氧化镁。另外一个是钠，钠的颜色是黄色的。 这个叫做焰色反应，不同的金属燃烧有不同的颜色。国中没有教，国中就学了一个钠燃烧是黄颜色的，记下就好了。然后氧化钠溶于水叫做氢氧化钠，刚才讲过了，氢氧化叉叉是碱性的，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。 碱性，所以氢氧化钠、氢氧化镁碱性。OK， 那燃烧的火焰叫做黄颜色的，黄色的，知道一下看一看就好了，这叫做钠的燃烧。另外一个就超级世界恐怖爱考的，从联考年代到机测年代，考过很多遍的，就是硫。我也不懂他为什么那么喜欢考硫燃烧。 他就是爱考，考过N遍就给我背好。第一个，它的火焰颜色为蓝色、蓝紫色。第二个，它产生一个玩意叫做二氧化硫，然后二氧化硫是有味道的，有人说叫刺激性的臭味，有人说叫做臭鸡蛋的味道。上学期我们做了一个硫代硫酸钠加盐酸。 它我们做实验的重点是放在流程电，可是你们做实验的时候都有闻到一股臭味，那个臭味哪蹦来的？二氧化硫蹦来的，所以这是重点。我们讲过了，我们学的气体大部分都是无色、无味、无嗅嘛，所以不用管它。但是有颜色要背，有味道要背，它有味道，刺激性臭味，臭鸡蛋的味道。 然后它溶于水会变成亚硫酸，那么地科课要教酸雨的时候，它会再出现一次，OK， 了解一下硫燃烧火焰的颜色，产生一个有臭味的二氧化硫，这个在从古至今我们考过 N 遍了，硫的燃烧，请把它背好。 最后一个就是碳，碳很简单，碳烧完就是二氧化碳。但是如果氧气不足，就会变成一氧化碳，变成一氧化碳。这个我们在三年级的时候会再讲一次。好，碳燃烧会变成二氧化碳，但是如果氧气不足，就会变成一氧化碳，然后就会造成氧化碳中毒。 就在每年的冬天都经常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有人洗澡洗一洗就再见了，一氧化碳中毒，然后呢，溶于水会变成碳酸，看一下记一下知道，这就是我们所说的碳酸饮料，碳酸饮料，可乐啊、汽水啊、碳酸饮料，就是因为二氧化碳溶于水形成碳酸。就是以上就跟各位介绍一些。 常见的元素的燃烧状况，把一些该背的背好，比如说镁钙的有强光啊，比如说硫燃烧会产生有味道的二氧化硫啊，把这些背起来就可以了 ，OK 吗 ？OK。